今天我方要论证的是中国政府应不应该强制收留流浪儿童。强制收留就是由政府主导的把那些生活困难或有特殊要求的人强力约束起来并收留，给予帮助。在此辩题中，我们要考虑到的不仅仅是将流浪儿童由街头集中到收容所的过程，也包括后续过程，可以是长期收容，也可以是遣送回家。我们的评判标准是否需要强制，并且强制收留能否有效改善流浪儿童的生活现状以及社会问题。我方认为，中国政府需要解决收留流浪儿童的问题，但不需要强制。第一，中国流浪儿童现状不需要强制手段来收留。从流浪儿童自身来说，年龄尚小，不会关注时事，对于类似救助站的政府机构更是陌生，因为不知道这样的救助机构存在，当然不会主动去寻求帮助。但坦若我们加大宣传力度，那么当流浪儿童真正了解救助站的作用，便会去请求帮助，所以无需强制。从南京市流浪儿童救助保护中心研究显示，2006年2个月里，儿童自愿进入南京市保护中心只有14人，而实际每年约有近2000的流浪儿童。不知道救助站这个渠道，宏观来看，目前我国约有150万的流浪儿童。那么，只要救助站的设施齐全，人文关怀到位，并加大其宣传力度，自然就会名声远扬。到时候，流浪儿童自然而然就会前去寻求庇护，有效地改善目前的生活状况。第二，在救助的过程中，受到救助站等条件的限制，强制收留无法起到应有的作用。目前救助站存在着不堪的现状以及执行力问题，强制收留不仅没有改善流浪儿童现有的生活质量，而且很可能会造成儿童对收容所机构的恐惧以及畸形的成长。这样强制收留岂不等同于羊入虎口？同样，南京市流浪儿童救助保护中心研究报告显示，救助站像牢房，不能自由出入，晚上与流浪成年人住在一起。铁门、铁窗等等监控工具都让救助站的求助欲加重，原本救助他们的好意更是会被误解，加重了流浪儿童自身对救助站机构的恐惧感，降低了他们对于救助站的求助欲。更加需要引人深思的是，为什么要对流浪儿童这一弱势群体的人施加类似对待罪犯的手段呢？闻名一时的孙志刚事件，因没有暂住证，被收容、被遣送、被毒打、被剥夺生命，而后真相被曝光，凶手被审判，被认为是有弊端、有漏洞，并有危险指责的收容遣送制度被废除。既然一个成年人都无力抵抗此等冤屈，更何况是手无缚鸡之力的儿童？第三，强制会产生负面影响，强制收留的解决能力不能发挥作用。对于那些固执己见、无论如何都抵触去收容机构的流浪儿童，即使强制，不但不能改善生活，反而在强制收留他们的过程中，会造成身心上的双重伤害，还极有可能使他们产生更强烈的叛逆和反社会心理，变得自卑、冷漠、胆怯、自私。同时，从强制收留的结果来看，会导致重复流浪的问题。数据显示，40%的流浪儿童有多次流浪的经验。儿童再次强制收留的循环中，不仅没有解决问题，同时耗费了大量的人力物力。流浪儿童救助机构是一个临时应急的庇护站，最终目的是有效改善流浪儿童的生活现状。利用强制的手段并不能达到此效果，因此我方反对利用强制的手段来收留流浪儿童。谢谢。有请正方3辩上台质询，反方1辩。大家好，谢谢评委。对方辩友你好，您方确认一下，您方有3点嘛否认。今天第1点是儿童不懂有救助站，第2点是救助站不够好，第3点是会造成身心上的负面影响，对不对？对。好的，我们来根据一点一点看。您方第1点跟我说的是宣传力度不够好，我想请问你，
今天我们说的是要不要强制收留流浪儿童，宣传力度是不是我方正方跟反方都想要做得好的东西？是，所以就因为我们宣传力度不够，我们不一定，我们只要加大宣传力度。没错嘛，就是双方都要做得好嘛。好的，那您方为什么会觉得讲说，因为做得不好，这一个东西能够成为您方的利益？您方可以解释一下吗？因为我们可以在达到相同的目的的时候，我们可以使用相对少的没有，对方你没有解释，您方只是告诉我讲说要宣传力度好一点，儿童就会自动来，但是您方没有解释讲说中间的直接关系，您方有论证吗？我光是说我们加大力度，让流浪儿童知道他们可以通过这机构来对，有没有论证讲说加大力度了之后，儿童就会来？因为他们不知道，所以加大这个力度。好的，就是没有论证。好的，来我们看一下第二点，您方说的是现在救助站不够好，对不对？是。好，我想请问你，救助站要把它变好，要把它从监狱变得不像监狱，是不是今天强制收留跟不强制收留两者都要的？就是我方换句话，换而言之，不管是在自愿原则的前提底下，还是不自愿原则的前提底下，我们都要把这个救助站变好，对不对？对。对，好的。那您方为什么可以把救助站变得不好的这一个前提底下来当成您方的利益？可是，在现在现状下，我们在这样的现状下，我们如果把流浪儿童强制给拉到收容所，亲爱的，我们都知道讲说两方都要把它变好，您方没有告诉我说为什么现在的现况不好，这个是您方的利益，您方接下来再跟我方论证好不好？您方第三点说的是强制会有负面影响，基本而言，您方第三点就是从你第二点推导出来的，因为救助站做的不够好，所以强制会不好，所以会有负面影响，对不对？是从流浪儿童自身的，他们自己就是因为救助站做的不够好嘛。如果救助站做得好，有好的保姆，有好的监管人的话，就会做得好，对不对？就是从第二点推导出来的嘛。简单来说，是吧？我没有说错，我方跟你确认。好的，那基本上您方的第二点跟第三点是一样的，就是要救助站做好，也是我方今天双方都要达到的事情，所以没有问题。好的，我们来看一下，您方今天跟我说，您方到底有没有想要改任何的法规？有没有想要改我们今天的儿童犯罪法？有没有想要改我们的有没有想要进行任何民政法益的修改？我们有提出我们的改善方法。没有，我的问题是，您方要不要改任何的法令？民政法益告诉我们讲说，每个儿童都必须要有监护人，您方要改这条法令吗？流浪儿童他是该有监护，但是如果你选择跟他财产监护权，这是有存在的困难。对，我的问题是要每个儿童要有监护人这条法令有没有想要修改？您方要修改这个状况，要修改这条法令吗？不需要嘛？那您方要不要贯彻？可是你这些。对方不要可视，我们就是想问您方要不要贯彻罢了，一个简单的答案嘛，要还是不要，爽快一点好不好？好的，所以我们在要贯彻的前提底下，您方今天的自愿救助如何达到这个贯彻？我们没有说自愿救助，好，是目前是自愿救助对吧？我们可不可以达成这个共识？可是我们自愿救助能达到改善他们的现状？没有跟我方论证，我方之前也跟你强调了，救助站不好不是您方的利益，请您方之后的3个辩手都不要再把这个当成您方利益来看待了，您方自己也承认的，我们双方都要达成这个共识的，对吧？刚才已经达成共识了。好，那你告诉我一下，到底这个东西不修改的话，您方如何贯彻这条法律，如何保障儿童的权益？好的，谢谢大家。